여러분안녕하세요大家好我是 Dan 这两天因为汪小菲与母亲张兰仍在不断挑衅大 S 与胡军耀一向不愿多说的大 S 也应起反击而受到了韩国网友们的关注根据韩国媒体以及韩国网友们的报道12月3号大 S 晒出了银行账户明细与借条解开在台湾的两套房都是本人贷款购置还上传了汪小菲2600万的借据留言这借据为爱新觉罗旺亲笔写下事隔至今只还了500万元嫁入豪门真是稳赔现在祖宗十八代都被回绑无语难怪软饭卖得驾轻就熟汪小菲立刻发文否认表示当时自己又要还贷款又要装修台湾的酒店资金周转不过来才跟大 S 借钱过渡一下当初离婚时说好四亿的房子归大 S 当初自己跟大 S 借的钱就不用还了但是后来大 S 反悔要求自己还钱自己也答应了因为没办法换出那么多外汇所以自己卖画还大 S 一部分钱剩下的慢慢还并用酒店营业资金还房贷结果一位眼尖的中国网友看到汪小菲的回复后认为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汪小菲可能是违法了这位中国网友表示在国内卖画汇款到台湾那么可能涉嫌非法换汇国家外汇局明文规定每个公民每年的换汇额度为5万美金从公司资金支付个人房贷涉嫌偷税漏税扰乱市场秩序情节严重的处五年有期徒刑或者拘役情节特别严重的处五年以上有期徒刑并处违法所得一倍以上五倍以下罚金或者没收财产然后汪小菲随后又晒出离婚协议跟购物账单先看看咱俩这离婚协议每个月给你的当时你说好好照顾让我把信用卡留下结果每月上百万的买东西我还奇怪呢你也不出门买那么多服饰干嘛呢我说你都结婚为什么还这样呢你说因为你现在这个老公很节省过着平淡的生活当时因为买房子要放你名下才因为这个房开的这个账户我恢复一下跟你妈当年的微信通话找一下那个汇款路径汪小菲强调自己是为了大 S 照顾孩子生活才把自己的信用卡放在大 S 手里但是没想到大 S 每个月开销上百万买服饰等而听到大 S 反击的张兰当时正在直播卖货情绪激动忍不住大骂归因呢让老公打借条四亿都给你了2000万让人打借条2018年就算继人没见过这么心机的张兰也在直播表示汪小菲是个心地善良的孩子而且强调了一件事就是大 S 与汪小菲至今还未在北京办理离婚因为当初是在北京办理的结婚那么按照中国法律离婚也要在北京办理在没有办理离婚的前提下再结婚就属于重婚罪以后发生什么事我都不说话了全权交给中国这边的律师代表团回应张兰认为大 S 举动不讲情面然后汪小菲在4号凌晨发文亲爱的许熙媛跟各位博友我不管你跟这个光头有什么关系你开心就好但是我不想我们的一切成了谈资我真的想结束这一切了咱们在一起的时候谁都没有伤害过谁我知道你连表都不会看但是你能把你那个助理为妻的叫情境说好吗所以咱们不会也不要伤害对方就让一切过去吧都成风了12年别撕了让全世界华人看笑话各自安好吧但是这个贴文又被秒删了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这男的跟妈妈好奇怪许熙媛的前夫真的很丑陋再看他妈妈做的事情真的是有其母必有其子怎么能遇到这样的傻子结婚了呢幸好现在已经分离了真的是傻自己出轨后离婚的还这样发狂的理由是什么就算离婚了也是你孩子的母亲最起码的尊重要有吧这是在做什么许熙媛跟朴俊的婚姻生活看起来太幸福所以肚子疼才这样的吧每次都是他们先生气然后再说不要了真的很奇怪但是也看到了这样的留言虽然知道是因为前夫的问题导致离婚的但是现在还在使用前夫的信用卡不觉得不太好吗然后不是说在中国的离婚程序还没有结束吗对于大 S 汪小菲的最新近况大家觉得怎么样呢